人人都想成为富翁，谁才能成为真正的富翁？厉害厉害了，滚风，这次是真的走运啦！唯一的机会，请锁定中天综合台《富翁的诞生》，敬请期待。好，来看到明天就是9月9号了，很多人呢都打算在明天呢、先去公证结婚，甚至还要请客啊，就是希望能够长长久久。当中呢也包括了艺人马国碧，他呢常常在综艺节目上面搞笑啊，但是最近的真实生活是让他有一点笑不出来吗？今天金报说他跟怀孕3个月的未婚妻明天是要结婚的，结果昨天竟然发生了火烧车，金报寻短的疑云，因为车上有烤肉架，然后又说事发之前马国碧吃了安眠药，后来到了警察局还昏昏欲睡，就让人家开始联想这是婚前症候群还是有什么样的问题。不过助理否认他有烧炭。艺人马国碧半邪心在节目上搞笑，逗得大家哈哈大笑。九号要跟怀孕3个月未婚妻结婚，却在7号下午惊传火烧车，火势一度相当猛烈。消防队拉水线灌救，整台车迅速烧毁，内部烧的只剩支架。后车厢放着结婚喜帖和婚纱照，副驾驶座摆着烤肉架，疑似有木炭灰烬，后座则有烤肉网。消防队怀疑不单纯，明显感觉心情不是很好。对，那有讲到说是因为跟着结婚啊，或是什么有？我们询问他的部分哈，他是说他把车子停在路边，那他点一根烟要抽烟啊，那这个可能抽烟就是不慎就引燃。他这个情绪不稳定的话，当然就有可能会是朝这个有可能寻短这种方式。事发现场残留玻璃碎片，纸和贴纸上字样是马国碧未婚妻谢依纯的水晶套组。啊，就很恐怖了，刚喝酒出来的呀，就恐怖了。我蹦一下，真的。蹦过了下。为什么会说他很像喝酒？为什么？他就说他感觉上好像就这样子神情呆滞。因为只剩2天要结婚了，很多事情都还没处理，他又跑出去办事情。那因为就是精神状况，因为自然没有这精神状况会比较不稳。怎么会说想要去买炭呢？这个部分应该是没有的啦。结婚的情况有任何的改变吗？就可能不会，我们会照常举行。那一样就是信哥会来当那个证婚人。火烧车惊爆寻短疑云，就发生在马国碧结婚前，难免引发联想。专新闻李明的戴秋荣综合报道。